大家好，我是阿牛，我们这边要打台风了啊！今天第2个台风要来到我们这边，你看海里面那个浪，像那个水开了一样，就滚来滚去啊！你看很多人已经在海边看有没有海获奖了，因为大风大浪，他们把那些鱼啊、虾还有螺啊，全部打到沙滩上了。我们过去找一下，我找一下我的帽子先。要来的比较早的那个，我们村里的，你看捡到好多螺了，好多螺花奖了。还有多少啊？海边哦，这个沙滩这里，还有我老婆也来了。我都变落汤鸡了。能不能捞上来？看一下有没有。这个不动，这个不动。哎，这有肉的。这个没有。哎，你看，丁螺，丁螺，看也有做法。啊，这个，你看，捡了3个了，这是没有的。你看，爸来了，啊，看，挖下来，全部是公螺哦，还有，来人家等，白螺，这都是有肉的，有肉的，哦，就一个，看着来了，你看有肉的，这些都是有肉的。这里都是，哇，好爽啊，好爽！不爽啊！你看，好大的丁螺啊！好大的丁螺，过来一下。哦，这个螺，没有，你看丁螺，有肉了。哇，爽！哎，你看，很爽啊！哇，这么大！你看，这2个都有。这个没有。啊，你看，还有一个海螺。啊，大风烧。这一筐会不会多点，牛哥？现在就可以啊。来，我们捅的。啊，应该不错，这大风烧了，你看，是全部有肉的，哦，爽啊！这种吃的过瘾哦，每个肉很饱满的。对呀，个个就这么大，一口一个，很满足。丁螺，全部是肉。哎呀，太爽了！累，哇，这一筐累不错啊。累并快乐着。这里全是。你眼光而已。看这里，这里还有一个，有，这个没小吗？现在好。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。哎，那，
全部都是很大个的。好多油啊！啊，看这，满满一桶了。好大，好吃过的都知道它一口是满满的幸福感的。满一烤的是肉，爽啊爽爽！哇，应该有10几斤吧。大家好，回到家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灯笼，把它的尾巴砍掉。啊，一般你要这样子砍的，才炒的时候那个肉才可以吸得出来。还有我的配料，这里我们的豆豉，还有老干妈、辣椒、姜、蒜头、葱。哇，好香啊！好了，这样封就可以了。看一下我们炒的青螺，油流出去。一张给我多少？我就了。我妈说很好吃，好久没吃过了。好多肉啊！你看，吸一下这个肉就出来了，吃这个有童年的味道啊！这肉，还有没？大家一起来吃啊，2大盘。好了，我们开吃了。要洗一下好不？